接下来我们来留第二篇的留言。那我想说，我们的第二篇留言来稍微做一点点，比如说我们可能要加一张图，但是呢，我想各位现在手上有属于自己专利的的那种图啦，也就是说，不是用别人的图的话，恐怕比较没有。那没关系，我们也可以根据我们上课的操作的画面到哪里，我们把画面抓下来。直接来做处理，就变成我们上课的笔记。好，来，我举个例子哦，看一下哈。刚才我们是教到这个部分哈，首先比如说像教到这个地方，很多人可能会忘记了那个部落格那个什么，我的云端硬碟或部落格要从哪里叫，我们就会从这里嘛，对不对？我说新版的部落格，然后我要从这里点。那我就可以从把滑鼠大概移到这附近，点了它之后，开这个样子之后，我先把这等一等啊，重来一次哦。我点了之后，我想把这个画面抓下来。这有点复习到我们之前几个学期有教到的，没关系。那个新同学可能这学期还不知道，我们就来做一点点东西。我们把这个图抓下来，怎么抓呢？就是各位键盘的右上方。会看到有一个按键，那个按键上面的英文是 PRTSC， 或者是它可能写全部的，就 print， 它的主要是 print screen 啊 ，print 就是列印的意思 ，screen 就是萤幕 ，SCREEN， 但是它的缩写会是大写的 P， 小写的 RT。然后大写的 S， 小写的 C， 在一个按键里面右上角，在右上角的按键有没有找到？好，在右上角的按键，假设有找到了之后，我就按 Print Screen 按一下，我就按键去按它按一下，它就把你整个的电脑的画面抓下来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去开启小画家。小画家在哪里呢？开始的附属应用程式里面有个小画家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贴上，按上面就好，不必按下面的字，按这里贴上，有没有？刚才的画面就抓下来了。我再讲一次哦，这个地方我先讲一次哈。假设我举个例子，我就说以后随时可以上课的笔记。你可以简单的做一下，然后放到你的部落格，因为也许很多人也不知道这个功能，那你就可以让他知道一下。比如说，因为你要让大家知道这个画面要按这个地方，才可以看得到你的那个什么云端硬碟或者 YouTube 或者是 Blogger 那我们就这边点一下之后，滑鼠大概放在这附近，然后按 Print Screen 按一下 ，Print Screen 按键按一下。然后呢，叫起小画家，小画家在哪里呢？开始所有程式，然后呢，点到附属应用程式，里面可以看到小画家。然后呢，把小画家打开之后，你就直接按贴上，刚才的 Print Screen 的东西，它就存在这里了。有看到吗 ？OK。然后呢，当然你可以注明按这个地方。那如果你注明按这个地方，你可以去画一个形状，比如说画一个圆形，去画一下。那如果你觉得黑色不好看，好，我们换一下这里，色彩在这里换。我换一下，这里你点到这里之后按一下，比如按这里红色，它就变红色了。再去形状这个地方下拉一个圆，然后呢去画一下 ，OK， 弄好了之后，其实还可以去移动它啦，你这还是可以去移动它，就是让你的游标变成十字的状况下移动它。假设这样子 OK 了，就把它另存新档，另存新档，请各位存成 PNG 好了。好，存档了之后呢，这边就取一个名字，比如说我就存在图片的媒体柜里面，我就这边随便写一个名字，就叫做
Google 新版。好，我就把这个图抓下来了，而且贴上去，然后存档。我先到这里好不好？先请各位做一下哈，我再简单的快速讲一下，就是呢，你把你该要的画面点一下，到你这个画面准备好了，你按 Print Screen， 然后呢，它就会把你记在整个画面记在记忆体了。然后呢，你就用左下角的开始所有程式。找到附属应用程式的小画家，把它叫起来，然后呢贴上，按上面的贴上就好了哦，贴上，然后呢再移过来，因为你要提示大家按这个地方。第一个呢，你可以把色彩点一下，换成红色，或换成你要其他的颜色也可以。然后呢，再按用形状画一个圆圈圈，在这个地方画一下。画好了之后，觉得它偏一边没关系，你把游标移到上面来，最好是移到它这个红色的线上，让游标变成十字以后，再去移动它，那就可以移动该要的位置。移动好之后，这边有一个存档的，有一个像磁片一样，你就按存档，然后它就要你取名字，你就存在，你看你是要存在桌面也可以。存在那个媒体柜的图片也可以，然后取一个名字 ，OK， 然后副档名这边，当然你可以选 PNG， 也可以选 GIF， 也可以 JPG， 只有这3个可以选哦，其他的尽量不要选，因为放在网页只能放 JPG、GIF 跟 PNG，OK， 好不好？请各位存成这样子，然后呢存档，我们先把一个东西先存档。待会再教各位怎么在你的网站上放上图片，好不好？来，请各位做一下。